crazy 啊，是这样的吗？这张卡是这样的吗？我操，还真能发啊！感谢背叛者雷姆的 SC， 晚上好，晚上好，祝你身体健康。我操，我这个卡子打了这么久，居然不知道他喵的这个居然能是对面的，因为对面根本就没有怪给我融。我操，不是我也要打一把，希望我也能碰到一个烙印。我操，逆天，因为我根本碰不到对面会场上什么流怪给我融的情况。先，好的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啊，我操，这万一居然是张超柔和，太逆天了。希望我也能撞到一个玩烙印的好吧。哎，怎么逗我就是这种手牌啊？所以说我要生气了。所以说我啊是真的生气了。哎，骗了个回，我的手牌烂了一逼啊！我操，烂中烂，鉴定为烂中烂。刚刚那个人是手牌有一个不是植物才能那样开，我操，我他喵的手牌一个不是植物都没有。我操，我手牌烂中烂。哦，我能不能先这个？哇，应该先这个。我记得什么都没有还要先这个开，这个好像还得扔个炮。我是不是还没通招啊？不是，什么都没有要先这个，有一张的话要先白剑。然后出这个啊，不对，要出那个，一个植物加一个这个，应该是出这个，然后通招这个把这个扔了做不是植物展开，应该是这样，我没记错。哎，我甚至手牌有这个，我可以手牌融合一个，第一组融合怪兽加暗水什么的啊，对，不是刚刚那个人手牌有一个植物，我要有一个植物我就能先白剑了，但我手上一个都没有。然后这个出这个，这个把这个扔了。